大家好，我是孙大夫。最近有朋友问我，感冒好了都半个月了，还一直咳嗽，是不是感染了新型肺炎？我问他咳嗽有没有咳痰，有没有发热？朋友说没有痰，就是干咳，也不发热。感冒好了还咳嗽，其实在临床上这叫感冒后咳嗽。感冒是引起支气管炎症，这种咳嗽呢，主要跟支气管黏膜受损后修复的过程有关系。这个修复的时间呢，大概需要3到8周的时间。如果咳嗽没有进一步加重，没有痰也没有发热，这其实不需要特别的治疗。随着时间的推移呢，咳嗽的症状也会慢慢的好转。在此期间呢，也可以多喝温开水，多吃新鲜的水果，多注意休息。特殊时期少出门，外出呢戴好口罩，做好自我保护。另外，情绪稳定也很重要，不必草木皆兵。